姐，你的面包在里面。吃个东西这么费劲，当我没玩过啊。形容那个法式舌吻，姑娘，舌吻快点儿，快点儿，伸舌头，快一点儿，快点儿。今天过节我不想打你，我告诉你。姐，送你一朵花。我想打你。太重，幸福来的太突然了。你闭上眼，哇哇哇！我不打，一看我刚打了一个老鼠，刚打了一个还是新鲜的，哎呀哎呀！哈喽，大家好，恶搞再次来袭啊！今天用大蒜来恶搞么么哒，他出门买水果去了，等一下我就用这个大蒜放在嘴里，我就使劲嚼使劲嚼，我嚼碎了，然后我就去找么么哒接吻，不知道他会觉得很刺激呢，还是觉得很恶心？兄弟们，想看的双击666，奥利给，行动！流氓，你们俩喝饮料来啊！我咋死了死了？喝饮料？你骗死！你看看，还想整我？没有啊！你喝。你大爷。给牛奶。啊！你喝不？等我死了。你喝一口奶，你先喝一口这奶喝喝的。你完行了，咦，心疼死我了，心疼死我了，咦，心疼死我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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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数三个数就开始炸。既然你都看到了，炸！往死里打！我操！